子平静一会儿吗？很快就可以了。将会升起，夜晚将会永存。双眼失明丝毫不影响我追捕敌人，因为我能闻到他们身上的臭味。有些人把它叫做魔法，我把它叫做好靶子。他们那么容易就被瓦解，我该如何把他们重新凑到一起呢？有什么遗言吗？哈，没有，去死吧。我要让这些家猫们见识一下什么才是真正的爪子。虽浪迹天涯，却未迷失本心。如果暴力不是为了杀戮，那就毫无意义了。暗影，找寻真理。藐视诺克萨斯的崛起，也就死无葬身之地。守秘密就如同浪费武器，
杀我，你可以试一试。王是一种仁慈，而我足够的仁慈可以赐给你们。Thank you.